为什么特斯拉能越卖越便宜，而其他车企不行？如果你在等改款的 Model 3，或传说中只有十多万售价的 Model Q，那绝对少不了这台大家伙的助攻。没错，它就是目前特斯拉所有超级工厂里最大的设备 ——Gigapress 巨型压铸机。早在2019年，马斯克就找到了世界上最大的六家压铸机生产商，想为特斯拉制造一台6000吨的巨型压铸机，但其中5家都认为这是一件不可能完成的事情。最后，只有这家名为伊德拉的压铸机厂商愿意尝试一下。也正是这次大胆尝试，从而才造就了咱们 Model Y 一体式的后车身，仅2021年就为特斯拉提供了9台这样的巨型压铸机。但这里实现的一体压铸技术可没有咱们想象的像拼乐高那么简单，不仅要根据一款车型单独设计压铸模具，还要让注入的液态铝在几秒钟之内完成整个模具的填充，包括其中的缝隙、凹凸以及接缝。为了解决这个液态金属流动性的问题，马斯克被迫从 SpaceX 找来了他们顶尖的冶金专家，于是还专门为这个一体压铸件开发了一款名为 AA386 的新型合金。那如此耗费时间、精力以及金钱的一体压铸技术，究竟又能给特斯拉和我们带来什么好处呢？要知道，一辆传统汽车的车身一般都需要几百个零件以上，光是焊接可能就要几个小时，而一体压铸技术的应用只需90秒就能生产出一台 Model Y 的后车身，节约79个零件的同时，还能降低 40% 的生产成本，并且由于产线的缩短与机械手臂的减少，它还能为工厂缩减 30% 的占地面积。而这些最终省下来的钱也都体现在了我们买车的价格上。但更重要的是，一体压铸技术还能极大的提高车身的稳定性，从而也就使咱们的爱车变得更加安全。那么这种用科技降低生产成本，再将省下的钱反馈给每位车主的车企，是你的菜吗？关注小一，下期聊聊特斯拉车头里暗藏的黑科技。